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频道。今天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个非常有趣的话题，那就是如果把沙漠变成森林，地球会发生什么？这个问题听起来可能有些荒诞，但实际上它背后涉及到很多复杂的科学原理和环境影响。如果你好奇这个话题，想了解更多关于把沙漠变成森林的影响和可能性，那么请继续看下去。在本视频中，我将为大家详细介绍把沙漠变成森林可能会带来哪些好处和不利影响。同时，我也会向大家介绍一些有关沙漠改造和森林保护的最新技术和科学研究。让我们一起来探索这个有趣的话题吧。如果把沙漠变成森林，地球可能会发生以下几个方面的变化：带来生态平衡。沙漠是一个非常干旱、缺水、生命稀少的环境，而森林则拥有大量的植被、动物和微生物。如果把沙漠变成森林，将会为地球带来更加平衡的生态环境，让植被和动物种群得到恢复和繁荣，减少沙尘暴和土地侵蚀。沙漠地区常常发生沙尘暴，这些沙尘暴带来的风暴和沙尘对人类和生态环境都有很大的危害，而森林可以有效地减少沙尘暴，还能够保护土地不受侵蚀，促进气候平衡。森林拥有更多的植被和树木，可以吸收大量的二氧化碳，减少大气中的温室气体含量，有助于减缓气候变化的速度，增加水源。沙漠地区水源匮乏，而森林地区则有大量的水源。通过将沙漠变成森林，可以增加地球的水资源，为人类和动物提供更多的水源，改善人类生活条件。沙漠地区气候干旱，水资源匮乏，生活条件非常艰苦，而森林地区则有更多的水源和植被，可以改善人类的生活条件，为当地居民带来更多的资源和机会，促进旅游业发展。沙漠地区通常景色单一，不适宜旅游，而森林则拥有更加多样化和吸引人的景观，可以为当地的旅游业带来更多的机会和收入，增加地球的生产力。沙漠地区通常是一片荒漠，生产力很低，而森林则是地球上最具有生产力的生态系统之一，可以为人类带来更多的资源和财富。需要注意的是，虽然将沙漠变成森林可能会带来许多好处，但这也可能会带来一些负面影响。例如，过度开发和砍伐可能会破坏森林的生态平衡，造成生态破坏和生态灾难。因此，在进行沙漠改造的过程中，需要采取科学的管理和保护措施，确保环境得到合理的恢复和保护。非常感谢大家观看本视频，希望这个话题能够让大家更好地了解环境保护和生态平衡的重要性。如果你喜欢这个视频，请务必点赞和分享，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和我交流你的想法和看法。